大家好，我是苏苏姐家的小青，今天给大家带来动物亲子毯兔子款。本教程电子图解可在微信小程序搜索趣知识进入查看。毯子由主体和装饰两大部分组成，其中主体包含中心的方形织片，第一次钩边，花片部分，第二次钩边，按照从里往外的顺序依次钩织主体的各个部分。完成后，在对应位置制作和安装装饰。先来钩织方形织片，这里织片采用对角线钩法，来回往返钩织，分为了加针区和减针区两个区域。先从一个角往上钩织加针区，钩到对角线的位置后，往下继续钩织减针区，最终形成一个方形状。期间通过不断换色和加入新线，钩织出对应的图案。这里大家可以先参考视频学习钩织的方法，学会之后再结合图纸进行钩织。用到的针法有锁针、长针和拧拔针。下面请看演示。为了方便观看，这里我用粗线做演示，颜色随机，具体的线材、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，可参考对应产品的详情页和纸质图解。首先锁针起3针，接着钩第一排，3个锁针起立，从倒数第4针开始，调锁针上方一根线，依次钩3个长针，这里把3个锁针、3个长针当做一个花样，第一排只有一个花样，第一排完成。往下钩第二排，首先起针钩3个锁针，往返钩织需要把织物反过来，逆时针方向翻转，然后挑这3个锁针钩一个花样。先钩3个锁针起立，此时是锁针的背面对着自己，调锁针对应的最高位置半针，也就是凸起的小横线上方一根线，一一对应钩3个长针。如果找不准位置，也可以从锁针的正面来数。
完成后，一个花样就完成了。往下穿入第一个花样，起针位置，在其旁边的大洞，也就是这里，穿入大洞，钩织一个引拔针，在这里继续钩一个花样，3个锁针起立，挑同一洞眼钩3个长针，这一排钩了2个花样，第2排就完成了。接着钩第3排，先起针钩3个锁针，然后翻转，挑这3个锁针位置钩一个花样，同样这里是锁针的背面对着自己，挑最高位置半针入针钩织，完成后挑相邻花样，起针与长针的缝隙，也就是起立针旁边的洞眼，钩一个引拔针，然后挑同一个洞眼钩一个花样，完成后继续挑相邻花样的缝隙处钩一个引拔针，然后在这里钩一个花样，第3排完成，这一排钩了3个花样，可以看出这一排的纹理与第1排对应，这是织片的正面，长针的纹理比较整齐。往后区分正反面时，可以参照纹理，同时起针线头要位于右下角。接下来钩第4排，方法与之前一样，先起针，然后钩一个花样，完成后挑相邻花样的缝隙引拔，继续钩第2个花样，后面花样的位置对应钩花样，花样之间一针引拔针过渡，继续往下钩织，
勾完最后一个花样，第4排完成，这一排勾了4个花样。往下按照图解继续钩织加针区的剩余部分，这样加针区的部分就讲解完了。下面钩织减针区，方法与不加不减针区相似，只是这里对角两端都需要减少花样。开始先立3个锁针起立，翻转，在下方花样处引拔，然后钩一个花样，后面继续一一对应钩花样，一直钩到最后一个花样的里侧。钩完最后一个花样的里侧，后面不继续钩织，进行引拔，这样首尾都少了一个花样。这一排就讲解完了。接着钩下一排，同样的方法，先立3针锁针起立，翻转后在下方花样处引拔，并钩织一个花样。接着一一对应钩花样，钩完最后一个花样里侧，这样这一排就钩好了。往后直接按照前2排的方法继续钩织，一直钩完最后一排。完成后，这里最后一排只有一个花样，钩完后挑相邻花样引拔即可。最后再钩3个锁针，翻转，挑下方花样引拔。完成后需要断线，先钩1针锁针固定，预留1点线头，断线，拉紧，线头藏到织物的背面。大家可以多藏几针，这样减针区就讲解完了。这样织片的钩织方法就讲完了。下面讲解一下钩织织片过程中会遇到的几种情况，下面我用小样进行讲解和演示。我先讲解加入新线的方法，有2种情况。我先讲第一种，一排的起始加入新线。请看演示。上一排边缘花样最后一针完成后，拉到线圈，我们将织片从线圈中穿过，
取出新线，打一个活结，在边缘这个长针针目入针，将线勾出，调整线圈大小，用新线起3个锁针，然后翻面，开始勾花样。这样边缘换色的情况就讲完了。下面讲第二种，一排之中需要加入新线，请看我演示。我们将正在钩织的线放在整个织片的反面，取出新线，打一个结，钩针穿入缝隙处，将线勾出，接线的线头放在反面，然后勾一个花样。勾花样时，可以将接线的线头包裹住钩织。这样一排之中加入新线的情况就讲完了。下面也是相邻花样换色，需要留线的情况有2种。先讲第一种，在这个色块相邻周围，也就是上方或者左侧，需要用到同色线的情况，请看我演示。这个色块完成后不断线，勾下一排时，用这个线就直接将线拉过来钩织花样即可。将正在钩织的线放在整个织物的反面，上一根线稍微拉紧，拉过来的线不要太紧，拉过来的线在钩花样时包裹进去。这样第一种情况就讲完了。下面讲第二种，这个色块周围不会用到这个颜色的线，但是在左下方间隔一个花样，或者左上方会用到同色线。我们将这个线直接拉过来钩织即可。第二种情况就讲完了，这样相邻花样换色留线的方法就讲完了。下面讲解相邻花样换色不留线的情况。这个色块周围不会用到这个颜色的线，但是在左下方间隔2个花样或以上会用到它。
我们可以将线预留15厘米，然后剪断。勾花样时重新接线即可。然后我演示一下断线后藏线头的方法。换色部分，先将线头从上方的这个辫子处勾出，稍微拉紧，这样相当于打了一个结。剩余的线头藏在织物的背面。大家多藏几针。如果想要更加牢固，可以将线头分成2份。将其中一份从相邻位置勾出，2个线头打死结，剩余线头在一起藏到织物里面。大家多藏几针。其余线头除起针的线头外，分别藏到织物里面。接线的线头继续在织物里面多藏几针，这样相邻花样换色不留线的情况就讲完了。下面讲解一下一排里同色块较远，也就是中间间隔2个花样及以上的情况。为了方便钩织，可以在其中一个区域重新接线。一个线团有2个线头，表面和中心各一个线头。这里遇到只有一团线的颜色时，就使用另一个线头来接线。有多团线的颜色，可以重新使用另一团来接线。先将前一个颜色的线头放于织片背面，然后拿起对应的线，接线即可。这样一排里同色块较远的处理方法就讲完了。此时方形织片的钩织就讲解完了。下面进行第一次钩边，沿着方形织片的外围绕圈钩织。用到的新针法比较多，图解都会进行相应标注，这里我就不一一举例说明了。下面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。首先钩织第一圈，从任意拐角开始钩织，这里我在织片的正面，右上方的拐角位置开始钩织，也就是对角线右上角的位置。注意，起针的一侧位于右下角。挑上方锁针的洞眼，入针接线。
然后立3针锁针起底。这3针算作1针长针，同一个位置钩织2针长针，边钩边注意藏线。相邻往左，调锁针动眼，钩织2针长针。往下分别调锁针动眼入针，下一个动眼钩织3针长针。后面一个动眼钩2针长针。往后按照一个动眼钩3针长针，一个动眼钩2针长针交替钩织。钩完最后一个锁针动眼，往下钩2针锁针过渡。后面挑这一侧进行钩织，同样调锁针动眼入针，按照一个动眼钩3针长针，一个动眼钩2针长针的规律循环往下钩织。遇到之前的线头可以边钩边藏。钩完最后一个动眼，往下钩2针锁针过渡。这里我将2针锁针的位置看作一个角，角之间为一个边。往下按照边与角的方法继续钩织。这里下一条边会遇到锁针的位置，挑之前针法的入针位置入针。我先指一下位置，也就是挑这样的2根线。对应钩织相应数量的长针，这里相邻需要钩织3针长针，分别挑这3个锁针的位置对应钩织。往下，边缘是长针位置，将长针整个挑起，钩织2针长针。后面继续按照这样的方法交替钩织。拐角位置钩2针锁针，过渡，完成了角。之后挑这一侧边钩织，入针方法与前一条边相同。挑3个锁针的位置对应钩3针长针，长针的侧边将其整个挑起，钩2针长针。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钩织。
勾到拐角的位置，往下钩织2针锁针，然后调起立针位置，从下往上数找到第3个锁针，调锁针的2根线，入针，钩1针拧拔针连接。这里连接首尾的拧拔针需要拉紧，以免后面多针。下一圈需要换色，进行一段线。线头藏到织物背面即可。此时第1圈就完成了。往下钩第2圈，在上一圈任意拐角的锁针洞眼接线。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上做1针长针，接着钩3针锁针间隔，往下挑同一个洞眼钩1针长针，后面钩1针锁针间隔，继续在同一个位置钩1针长针，3针锁针和1针长针。此时完成了这个角的钩织，后面边的位置，先钩1针锁针间隔，然后调左侧第6针长针位置，钩1针长针正拉针，钩针绕1次线，在正面从长针右侧缝隙穿入，左侧缝隙穿出，向前挑起了长针，然后绕线将线勾出，接着绕线穿过前2个线圈，重复2次，1次、2次，完成长针正拉针，后面钩织4针锁针间隔，同一个位置继续钩1针长针正拉针，钩针绕线，在上一个正拉针的前方，从右侧缝隙穿入，左侧缝隙穿出，对应钩织。我将2个长针正拉针和之间的锁针看作一个拉针花样，往下继续钩1针锁针间隔，然后往左跳过5针，挑下一针位置钩织拉针花样，先钩1针长针正拉针，然后钩4针锁针间隔，再在同一个位置钩织长针正拉针，完成拉针花样。往后继续钩1针锁针间隔，后面分别空5针钩一个拉针花样，花样之间间隔1针锁针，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往下钩织。
钩完这个拉针花样，往下钩1针锁针间隔，接着跳过5针，往下到了脚的锁针动眼处，在这里钩只脚，也就是钩1针长针，3针锁针，1针长针，1针锁针，1针长针，3针锁针和1针长针。往后脚的位置按照这里的方法钩织，边的位置参考第一个边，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往下钩织。钩完最后一个边，往下到了开始的脚位置，调起立针，旁边这个锁针大洞，钩1针拧拔针连接，拉紧，下一圈需要换色进行断线。此时第2圈完成，继续钩第3圈，在上一圈拧拔穿入的洞眼里接线。然后立2针锁针起立，这2针算作1针中长针，接着在同一个洞眼钩织5针长针，这里可以边钩边将之前的线藏进去。往后钩的过程中遇到针法密集时，可以边钩边将线头藏进去，针法比较稀疏时，可以单独藏到背面。后面大家根据实际情况来定，我就不重复说明了。完成后挑相邻洞眼，也就是1针锁针的这里钩1针长针，然后挑下一个洞眼钩织5针长针和1针中长针。此时完成了这个脚区域的钩织，后面钩织边的区域，先往左挑相邻锁针下方这5针长针的居中1针位置，钩1针短针，钩织时将上方的锁针也包裹进去，然后挑左侧锁针大洞，钩织1针中长针，5针长针，1针中长针，
往后遇到拉针花样之间的锁针动眼，就挑下方空出5针的居中一针，钩短针。拉针花样的锁针动眼对应钩1针中长针、5针长针和1针中长针，往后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钩织。钩完了边的区域，往下到了角的区域，挑相邻锁针大洞，钩1针中长针、5针长针。相邻1针的锁针动眼，钩1针长针，下一个动眼钩5针长针，1针中长针。此时完成了角的区域，往后按照边与角的方法继续钩织。钩完最后的短针，在开始起立针的第2个锁针上挑2根线，钩顶拔针连接，拉紧，断线。此时第3圈完成，接下来钩第4圈，在上一圈起立针上挑之前顶拔穿入的位置接线，然后立1针锁针起立，同一个位置钩1针短针，往下挑长针和中长针的针目一一对应钩短针，相邻针目稍有点变形，挑正上方的2根线入针钩织。短针位置挑齐针目，钩织不拉紧引拔针，
也就是钩完拧拔针不需要拉紧。往后遇到长针和中长针位置，分别挑针目钩短针，遇到短针位置，挑针目钩织不拉紧拧拔针。按照这样的方法将这一圈钩完。钩完最后的不拉紧拧拔针，在开始短针的针目上钩一针拧拔针连接，拉紧，断线。第4圈完成，接着钩第5圈。在上一圈起始短针左侧第2针的位置上，挑针目的后半针入针。这里针目的2根线，靠前的一根是前半针，靠后的一根就是后半针，穿入对应位置接线。然后立2针锁针起地，算作1针中长针，后面分别挑针目的后半针一一对应钩3针短针。相邻钩1针中长针，往下挑针目钩织1针长针，1针锁针和1针长针。接着钩1针锁针间隔，同一个位置继续钩1针长针，1针锁针，1针长针。往下挑相邻针目的后半针，依次钩1针中长针，3针短针，1针中长针，后面1针跳过不钩，往下到了拧拔针的位置，挑其辫子，钩织1针长针，1针锁针和1针长针。往后短针位置挑对应针目的后半针入针钩织，不拉紧拧拔针的位置挑其辫子入针，拐角居中的短针位置挑针目入针，钩织相应的针法，具体大家可以参考图纸，继续往下钩织。期间部分位置需要空着不钩。钩完最后1针，在开始起地针位置挑第2个锁针的2根线，钩拧拔针连接，拉紧，断线。第5圈完成，下面钩第6圈，这一圈需要使用2种线材分别钩织。为了方便讲解，我将开始的颜色称为线1，另一个颜色为线2。
先参考图纸拿起线衣，在上一圈起立针的顶端，之前顶拔穿入的这里入针接线。然后第2针锁针起立，算作1针中长针，后面分别挑针目一一对应钩4针中长针。相邻继续钩1针中长针，但是这一针需要换线耳，先钩织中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绕线穿入，绕线钩出，这个就是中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此时拿起线耳，左手挂好线耳，预留一点线头，钩针绕线，将线耳一次穿过钩针上的所有线圈。此时完成了这个中长针，也完成了换色。接着调左侧长针之间的锁针动眼，钩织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，同时需要换色。这里先用线耳钩织，调锁针动眼钩5针长针。钩的过程中，线衣边钩边藏，这里使用藏线的方法，将线带到后面。完成后，拉大钩针上的线圈，抽出钩针，从这5针中的第1针针目穿入，将之前放开的线圈钩出，织物向前凸起，往下需要钩1针锁针固定，这里拿起线衣钩织。将线拉伸平整，然后绕线将线钩出，完成了锁针。此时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就钩好了，同时完成了换色。后面使用线衣挑相邻的锁针动眼，钩织5针中长针，注意藏线耳。这里第5针时需要换线耳，换色方法与之前一样，先钩织中长针的未完成针，拿起线耳，拉伸平整，绕线钩出，完成中长针和换色。后面挑相邻的锁针动眼，钩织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，并且也要换色。先挑动眼钩5针长针，注意藏线衣。拉大线圈，抽出钩针，从第1针的针目穿入，将放开的线圈钩出，织物向前凸起，
然后拿起线衣，拉伸平整，绕线勾出。此时完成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及换色。往后都是挑上一圈中长针、短针及部分长针的针目，钩织中长针。长针及之间的锁针位置，挑锁针洞眼，钩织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。这里中长针都是使用线衣钩织，爆米花针使用线2钩织。注意钩到对应针法的前一针进行换色。中长针都是钩织未完成针来换色，爆米花针在钩织固定锁针时换色。往后大家参考前面的演示，结合图纸继续往下钩织。同时注意换色前都要将线拉伸平整。最后的一个爆米花针位置不需要换色。钩完后，在起地针的顶端，也就是最上方的一个锁针位置，挑2根线，拧拔连接，拉紧。往后在起地针上钩拧拔针连接时，都是挑对应起地针最上方的锁针位置入针，并且都是挑2根线。后面我就不详细说明了，往下断线。另一根线头预留一点长度，断线。此时第6圈就完成了。后面钩第7圈，这一圈需要使用3种颜色钩织，同样我按照使用的顺序依次称为线1、线2和线3。先参考图纸，拿起线1，在上一圈起地针位置接线。然后立一针锁针起地，对应钩一针短针。这里钩织时要缠另外2个线，先穿入，拿起另外2个线，预留一点线头后放于钩针上方，继续完成短针的钩织。往下分别挑针目，一一对应钩短针，将所有线头放在钩针上方，边钩边缠进去。
约到爆米花针位置，挑上方，固定锁针的辫子，钩一针短针。后面继续挑针目，一对应钩3针短针。后面钩2针锁针。往下需要使用线2钩织。这里先拉大线1的线圈，抽出钩针，放至后方，然后拿起线2后，挑下方同一个针目，将线2钩出，接着钩8针锁针。然后折回，从右往左数的第2针锁针开始，挑锁针辫子的上方一根线，一对应钩不拉紧引拔针，完成后，往下暂时不需要用到线2，处理一下线，将线圈拉大，然后拿起线团，从线圈里面穿过，稍微拉紧，线头就处理好了。接着拿起线3，挑线2锁针的右侧，之前不拉紧引拔针穿入的位置，从最下方的锁针开始，挑这样的2根线入针，将线钩出，立2针锁针起立，往下挑左侧锁针的2根线，对应钩1针中长针，后面一对应钩3针长针，2针中长针，1针锁针，然后挑下方中长针同一个入针位置钩1针引拔针，这里不需要拉紧，然后钩1针锁针过渡，往下挑这一侧钩织，挑之前不拉紧引拔针的辫子靠后的一根线，一对应钩2针中长针，3针长针，
2针中长针。此时钩完了锁针的区域，按照线2结尾的方法处理一下线。这里我将线2和线3钩织的花样称为叶子，往下使用线1钩织。将锁针放于叶子后方，然后从叶子的左侧挑之前短针的同一个位置钩1针短针，线头都放于后方，边钩边藏。后面继续挑针目，1对应钩2针短针，遇到爆米花针位置，挑上方辫子钩1针短针，后面继续挑针目和爆米花针的辫子，1对应钩短针，一直钩到图解下一个叶子的位置。图解里用红色的圆点表示。到了对应位置，往下钩1针锁针，接着使用线2和线3钩织叶子。先拿起线2，拉伸平整，放开线1，然后从相邻的针目入针，将线2钩出，往下钩织8针锁针，然后折回，从右往左数的第2针开始，挑辫子上方1根线，1对应钩不拉紧引拔针。完成后处理线头。放置一旁，接着拿起线3，拉伸平整，
调锁针的右侧，入针，将线勾出，立2针锁针起立。接着一对应钩1针中长针，3针长针，2针中长针，1针锁针，同一个位置继续钩1针引拔针，往下钩1针锁针过渡，然后挑不拉紧引拔针辫子的后方1根线，一对应钩织2针中长针，3针长针，2针中长针，处理一下线。此时叶子就完成了，接着使用线衣，从叶子的后方挑叶子左侧1针的位置，对应钩短针，线2和线3边钩边长，往后遇到红色圆点，对应钩叶子，拐角的叶子按照开始拐角的叶子的方法进行钩织，边的叶子按照这里的方法钩织。后面大家参考图纸，结合之前的演示，继续往下钩。钩完最后1针，在开始短针上引拔，拉紧。这里线1后面还需要用到，不需要断线。将线2和线3预留一点线头后剪断。此时第7圈完成，继续钩第8圈。先立3针锁针起立，往下分别挑针目1对应钩长针，注意从左侧的1针开始钩，起立针与下方短针对应。到了叶子位置，
挑后方锁针的动眼，钩织2针长针，2针锁针和2针长针。后面继续挑针目，从相邻1针开始，一对应钩长针，到了叶子位置，挑后方锁针的位置，钩1针长针，往后短针位置一一对应钩长针，拐角的锁针动眼，按照第一个角的方法进行钩织，边的锁针动眼对应钩1针长针。具体大家也可以参考图纸，继续往下钩织。最后在起立针上紧拔，拉紧，不断线，第8圈完成。后面的第9到10圈都是挑上1圈对应钩织长针，拐角的位置对应钩织角。每圈开始都是先立3针锁针起立，然后从左侧的1针挑针目开始钩织，结尾在起立针上紧拔并拉紧。这2圈没有用到新的针法和方法，大家直接参考图纸将其完成。完成后需要断线，往下钩第11圈，先在上1圈起立针上接线，然后立2针锁针起立，往下调起立针位置，钩织长针正拉针，将其整个挑起对应钩织。往下继续挑长针位置，一对应钩2针长针正拉针，后面钩织长针3针的枣形针，这里挑针目入针，先钩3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绕线穿入，绕线钩出，然后绕线穿过前2个线圈，还剩2个线圈，这个就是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继续钩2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1个2个，此时钩针上有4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，完成长针3针的枣形针。往下继续挑长针位置，一对应钩长针正拉针，遇到拐角的锁针动眼，这里需要挑下方叶子的位置和锁针动眼一起钩织，钩针绕一次线，然后找到叶子顶端，这里叶子的2端分别有一个锁针动眼，其中有个紧拔针位置，这里可以挑左右的锁针动眼或者紧拔针的辫子入针，再挑后方的锁针动眼入针，然后一起钩2针中长针，
接着钩2针锁针过渡，同一个位置继续钩2针中长针，往后挑长针位置，先往左一一对应钩12针长针正拉针，完成后往下钩织长针3针的枣形针，先钩3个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最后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长针3针的枣形针。后面继续一一对应钩7个长针的正拉针。之后挑相邻针目和叶子顶端钩织长针3针的枣形针，往后继续钩织对应的长针正拉针和长针3针的枣形针。后面每钩完一个长针3针的枣形针，下一个枣形针位置需要与下方叶子固定，也就是2个固定叶子的枣形针之间会间隔一个不需要固定叶子的枣形针，相当于隔一个枣形针固定1次叶子。拐角的位置调锁针动眼钩织时，与拐角叶子固定即可。往后按照这样的方法，参考图纸继续钩织。钩完最后一针，在第一个长针正拉针位置挑其针目，钩顶拔连接，拉紧，进行断线。此时第11圈完成，接着钩第12圈，钩针在后方穿入上一圈第一个长针正拉针的右侧缝隙，从左侧缝隙穿出，进行接线。然后立2针锁针起立，同一个位置钩织1针长针反拉针，绕线，从后方向后挑起长针正拉针，绕线将线钩出，接着绕线穿过前2个线圈，重复2次，1次、2次，完成长针反拉针。相邻继续钩织长针反拉针，绕线，
从对应一针的右侧缝隙穿入，左侧穿出，向后挑起对应一针，进行钩织，完成长针反拉针。后面继续钩织长针反拉针。遇到藻形针位置，挑起针目，钩织长针3针的藻形针。后面继续一一对应钩长针反拉针。遇到拐角的锁针动眼，调动眼，钩织2针中长针，2针锁针和2针中长针。往后继续一一对应钩织长针反拉针，遇到藻形针位置，对应钩长针3针的藻形针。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往下钩织，具体也可以参考图纸。钩完最后一针，在开始反拉针的针目上顶拔、拉紧、断线。第12圈完成，往下钩第13圈。在上一圈第1针反拉针位置，按照反拉针的入针方式，向后挑起对应一针，进行接线。立2针锁针起立，同一个位置钩织1针长针反拉针。后面一一对应钩长针反拉针。遇到藻形针位置，挑针目，钩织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。往后一一对应钩织长针反拉针，藻形针位置钩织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，拐角的锁针位置按照上一圈拐角位置的钩法进行钩织，具体也可以参考图纸。继续往下钩。钩完最后一针，在第1针长针反拉针上拧拔、拉紧、断线。第13圈完成，继续钩第14圈。在上一圈第1针上，按照反拉针的入针方式进行接线。
立2针锁针起立，往下对应钩织长针反拉针，相邻继续钩长针反拉针，越到爆米花针位置，这里挑其右侧的洞眼，入针钩1针长针，往后爆米花针位置都是挑其右侧洞眼钩长针，其余位置对应钩长针反拉针。拐角的洞眼按照上一圈拐角位置的钩法进行钩织，往下大家参考图纸将这一圈完成即可。最后在第1针上拧拔，拉紧，断线。第14圈完成，下面钩第15圈。在上一圈第1针上挑针目接线，立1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1针短针，往下分别挑针目一一对应钩短针，拐角位置挑洞眼钩织3针短针，往后分别挑针目一一对应钩短针，锁针洞眼钩3针短针，按照这样的方法把这一圈钩完即可。完成后，在第1针上拧拔并拉紧，线头断线，所有线头藏到背面即可。大家将其完成。此时，第1次钩边部分就讲解完了。